你需要和六度王爵一起开启捕魂矩阵来进行极限搜寻。六度王爵希罗尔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是新一代的六度王爵韩双子。六度王爵的天赋是捕魂之眼，一旦抓取别人的视线，就可以全面共享对方的视觉和感知。奇拉，你负责将所有的白银使者送往亚斯兰国境内各处制高点。韩双四会用天赋连接所有白银使者的视线，形成超越极限的观测范围。接下来，特雷亚，你就可以直接读取韩双四的视线，凭借你们两人的天赋，就能强制征用所有白银使者的双眼，将魂力感知全国境覆盖，形成捕魂矩阵。一片漆黑，他们在海银体内已经无法通过连群的视线来判断他们的位置了。刁明，
利亚斯拉原有的王爵体系。他们的任务不是要杀连泉银城，而是我们。知道了江之洞穴的秘密，他们会是潜在的威胁，因此亚斯兰需要更强大魂力和崭新天赋的王爵，以抵御其他国家的进攻。奇拉，你需要独自一人完成这次的计划。白恩祭司，你交给我的任务已经顺利完成了，接下来就一起欣赏这场冷血狂宴的完美落幕吧。你们在江之洞穴中利用江之大量制造复制人，然后在他们身上种植实验各种禁忌的灵魂回路，再把他们放到凝星洞穴中暂时囚禁，让他们像蛊虫一样互相残杀，互相吞噬，借此也选出最杰出的魂力者。你确定这是你要的结果吗？终于到来了，这场最后的战斗，吉尔加美什，我有你。